握，一直压，压到水滴不再出来的时候，你把它松开，这个水分含量大概就是60%。哦，你的有机肥你在那个去花下有机肥的时候，水太多缺氧，没有水，细菌这个菌类不繁殖，一样，你要加一些水，那你就是不要怕脏，把有机拿起来，一直压到水不出来，这个就是好了，好。然后呢，你要把绳子，好，压完了之后把它松开，松开，然后有切的嘛，有切的，来注意，把它松开，对不对？稍微整理一下，把它摊开，摊这样，把你的手当做玫瑰，这喜欢给你安利做的了，把它挤一下，当自己的手是玫瑰，有没有？那你就知道待会有人是直接怎样，把它铺在上面了哈，然后上下这个整理一下，免得待会露出塑胶袋，这个虚的地方把它整理一下，然后呢弄起来有没有？把它套起来，你拿起来是不是一个凹槽？好，拿起来凹槽之后，把它套着，注意哦，重点来了，你是不是有第一刀、第二刀？上面第一刀。我这个水胎的正中心，到时候肩平平分的时候打开来，它要水胎的正中心必须要在第一刀。但是我可以告诉你，我评分过的10个有8个在校生，东西打过来。所以为什么后来追究？因为我自己一直在做。你不要以它为正中心，你在绑的时候稍微高一点。为什么？你在绑的时候会松，它会往下掉。然后你高一点掉下来，刚好在正中心。看不了，听懂吗？学生每次做吗？奇怪，怎么几乎10个里面有7个左右这个项目都被扣分，而且他扣的分数不少。落差太大。上面落差几公分？什么落差几公分？你滑下来那个。那扣算是里面项目蛮重的。包的时候，包裹的时候，他说这个第一刀相差几公分才会掉下来刚刚好。没有，你还跟你算这个了。只是告诉你会有重力会往下滑。所以中心点是在第一刀。对，你绑完的时候中心点要在第一刀，然后把它绑住，对不对？好，往上稍微滑一下，然后先塞一下，不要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塑胶袋要把它套住，这个地方很容易出问题哦。然后呢，先把它吹起来。整个把完全360度包起来。当然要整个包起来。现在方向错来，那你稍微调整一下，再调整一下。注意你刚才切刀有问题了，在这时候会突然听到啪一声就断了，就好像你在绑那个什么绑寿司一样，有没有？稍微把它卷起来，有没有？然后吹，这里这个手拖住这个伤口，有没有压？然后我右手再拉，再把它拉过来，拉过来。那刚才为什么说要把叶子要拔掉？你刚才叶子如果没有拔掉，是会包在里面，这样也会被扣分。好，那完了之后，我们要来整理。假如这个会影响到你，有没有？下面呢，先快给它吐起来，稍微弄一下。你注意哦，我为什么说要叫你们放上面一点？光这几个动作，我在换手换来换去的时候，它已经往下滑了。再拉就好。对，然后这时候你绳子要准备好。好，如果太多你弄不掉，把它拿掉哦，不然待会你又多一个被扣分的地方。然后我的习惯有没有？我的习惯，我拿塑胶纸给我都会先绑下面的，绑下面，然后指节活节我不管你，只要能成活就好了，因为到时候这个都是要剪刀剪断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我先把它剪掉，然后呢，如果太长的地方有没有把它剪掉？好，那我上面再整理一下。要再整理一下，然后上面的往下塞，这个把它弄好。通常是在这个你吹的时阵，有没有？嘎一声，那你就知道挂了。那垂下来吗？要再重做啊。硬包啊，硬包对啊。
肩平弄的时候哪有分野啊？扣分的。没有，通常他们打开的时候都会像这种有断掉，我们都会拍照存证。肩平会打开？会呀。是你给我弄断的啊！我跟你无冤无仇啊。还在学生老师用断的，拆开的时候断的。像这个不要留太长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你要压你肩平也会压了，它会有一个松紧程度，有没有适当？通常大小大概是这样的大小。然后呢，你如果对你自己没把握、没信心，有没有教之前稍微再挪一下，往上拉一下？你刚才看那个中心点，拉一下1公分的位置，那个切切刀给我拉没事。通常我当肩平的话，我会这样，拉一下正好啪，那就完了。我一定把它切开。哦，你看它已经跑掉了没有？啊，跑到这里有没有？你看，你们的结果就是这样，所以我教你为什么后来，你这个中心你要在第一刀，你不相信我待会来检查，每个都这样。哦，这个就是我讲的结果。本来在中心点，结果它跑到上面。哦，因为我刚才在讲解，它一面在滑，所以呢，我刚才说是最后一个动作，你如果稍微没有信心，你再往把它推一点，然后第一名这卡就在吹油喊了呢。哦，一定会有这个结果，不信吗？要不要？有没有人要愿意打赌一下？待会出来